豆姐姐，你知道新奇暴龙战车吗？跑不动了，吃不下了。便当时间，午饭时间，尊上时间，遵守时间。兔子姐姐，森林里出现了闹钟怪，请求支援。收到。龙装战甲，电磁消防车机器人，启车模式，去吧。豆豆姐姐坐上暴龙战车的电磁消防车，救出了小狗。嘿，小狗，你没事吧？哦，太累了，终于不用跑了，谢谢你，豆豆姐姐。不客气，我要去找闹钟怪了。暴龙战车，电磁战斗机，去吧！龙转战甲电磁战斗机从松果堆里救出了小松鼠。啊，太棒了，得救了！小松鼠，你的肚子还好吗？我很好，不用再吃松果了。谢谢你，豆豆姐姐。不客气。是谁在吵闹？下午1点，午睡时间到，快去睡觉！遵守时间，遵守时间。看我的，龙装战甲，超级暴龙战车。超级电磁合体机器人瞬移攻击，打败了闹钟怪。遵守时间，遵守时间啊！哇！